各位网友啊，我们从蔡老师身上真的学到了很多东西啊，我也希望能够让我们每一个今天看到我们这个节目的人都有所启发。我们啊，这个蔡老师他，我们刚才说他说他三把土，他一把土他做成艺术品啊，另外一把土他打造了他一个人间净土的前身因为我们毕竟我们的力量是有限的嘛，要讲的人间净土，毕竟那个那是梦想，但是你已经一步一步在走入你的梦想，所以我们知道，我们刚才这后面放的很多影片，漂漂亮的原地，那个不是美国国家公园，也不是其他的什么阿里山风景，都不是，那是我们蔡老师的家。我们我就觉得哈。不晓得是这个家培育了你，还是你创造这个家，可能相辅相成。对，没有错。谈谈你的家吧。就像我的老家啦，是这个老家啊，我称为叫我的生命摇篮。是。而这个生命摇篮呢，在我已经过了半辈子以后，我回到那一位略显老旧的家，那个。它确实是老旧，但是我只能用那些，因为对我来讲都是一种很多的记忆还是那么新鲜，温暖的很多的事情都好都在脑子里面。是啊，你这些虫子不都也在那里看到了？都在那里看到了，而且在那个家了。对，世上已经培育了非常多对社会、对科学界、各医疗界很多很多的博士跟专业人士。那是哪里呢？那个北港老家，北港真的出了不少人。在一个古镇，有古镇，老镇就有老故事啦。实际上，我们也是一个在那里有好几代的一个家族。那父亲也是一个名人之后，那母亲呢是西楼的一个望族。是。所以从妈妈那边呢，像我的另一种精致文化。从那边学到，可是像父亲的诗词啦、人生哲学啦，种种的，对你的影响都很深的。那个是从我祖父还有祖母那一个系统，也得到了很多。所以在这样一个交融的环境里面呢，虽然是在乡野，可是对我觉得它有它非常深的意义在那里。尤其是我父亲呢。他的名字叫蔡深河，很深的河流，但是他是跳脱族谱的那个名字了，因为乱世很多名字会改的，对，而且还要让别人去收养，因为我们家是望族，有时候就是会很多事情很难收，但是我觉得深河这个名字起得太好了，因为我父亲呢虽然走过天下，但是呢最后一生就是守着北港西。这一个地带的，所以我说他是深情流过这片贫苦土地的河流。而且这个河流又流到美国去了。这个河流就算一个支流，就是流到国外，传也到国外去了。而且你到国外，你把中华文化也传播到国外去。我非常的坚持。对，我一直觉得说，这才是我们的一种资产。尤其是敬天惜地更爱人的这个部分，尤其也是这种对家的伦理就像我们兄弟姐妹，那个是大家都知道，没有人看过兄弟姐妹那么样的亲。而且我从您的身上啊，我就看到一个真正台湾人的精神了。我们讲到台，我也是到很多地方去走过的嘛你也是嘛我们到很多地方走过的人哈，越走到国外，我们觉得台湾越可爱，因为我从小也是在台湾的乡下长大的。我觉得这台湾人的最可贵的地方就是，像您看，你已经这么样子有成就，可是你对家、对这块土地这种怀念、这种感恩、这种爱，是真的是，我觉得这种情怀真的很宝贵。而台湾的人哈，很多台湾人都有这样子很宝贵的这种情怀，这也是啊，台湾人能够，台湾这么小个地方，能够在世界上能够这么样子的发光发热，也就是台湾人这种精神。我今天蔡老师，他真的是一个台湾人的一个代表对，真的是台湾的人那个。而且您说你家是望族嘛不是因为我生在一个很好的家庭，我就非常骄纵。现在很奇怪啊，现在有些，好像生意做得不错的大家庭啊，就是说很好的家族，可是那小孩子生出来，小孩子
就不一样啊，就好像是，嗯，下一代当然也是有很多教育的很好的下一代，但是我觉得很多下一代都没有教养的很好，所以哈，您刚才讲，您的这个祖传吧，家学的渊源，就是要教育成一个很好的一个这个实实在在的一个人。嗯，人台湾的一句话说“吾三代父”嘛。嗯嗯。那这里要看你说，你留给他的如果是地产或是其他的钱财，而不是资产，对，不是文化的资产，嗯，早晚会败家的，是是是，因为外面的引诱跟陷阱那么的多，嗯，那对我们来讲啊，我们家的是的那种理念是不一样，就像，所以我们现在的台北港那个家园呢，啊，事实上也做了地方上贡献很多，嗯，也那个要维持那样的一个祖啊，这个祖父父亲留下来的这个一个不容易，一般通常就是被卖嘛。是，在我们来讲，因为这个是跟整个文化还有我们坚持的是连结在一起。是，我们有一个理念是说，知识啊，嗯，是经过分享。嗯，才会凝聚变成智慧。嗯，是。但是梦想呢，一定要共享，是才会变成我们共同的理想。要不然都是一个，嗯，一个自己小小的一个小规模而已。但我们希望的就是说，由于这种分享，也包含就是像很多的理念呢，啊，还有我们在我们的利用我们家的环境，嗯，我们都是创造一种知识跟自然。也包含艺术，嗯，啊，当然呢，也有一些啊，像音乐啦，种种啦的一种共享的一个环境，嗯，我觉得那个才是我们最大的，嗯，啊喜悦吧，嗯。但我们看到一个人呢，啊，他有很好的成就的时候，我们可能只看到他的成就，看到他很华丽的一面。比如说我们蔡大师，我们看到你的这些东西，看到你在美国享有这么高的声望啊，那么多，我看那么多杂志啊、报章啊、媒体访问过你嘛哈，那我觉得我们看到的是你成就的一面，看到你的家里的那照片那么漂亮，那个那么好，都我们都非常羡慕。但是我们必须我们要回归到，今天一个人呢，啊，要成功，他必须要有很多很多的利。就是要守住的一个原则啊，对，就是你土土的啊土，哎，我们还是脚踏实地，就踩在这片土上，对，就是脚踏实地啊，对，实实在在的，而且很低调，你好低调，非常的谦虚，非常的扎实，而且我们我觉得蔡老师还守住这个中华的一个文化，中国人的这个特性，台湾人的一个特质。我觉得真是不容易，你到了美国那么尤其纽约嘛哈，而且你家里又弄得这么棒，你真的是没有忘本呢，我觉得这是很不容易的事情，啊，对，我觉得非常的重要，嗯，如果你已经失去你的根，你永远是漂泊，啊，是是 是, 是，啊，这个漂泊呢，嗯，不仅是不是说那一种对于你生理上这个肉体上的那种漂泊，嗯，你文化上也永远漂泊，嗯，啊，那你变成一个没灵魂的人了，啊，是，在我的艺术生涯的创作上，嗯，如果我连这个根都失去，我一面的去崇洋，嗯，做一个次文化的人，嗯，或是一个边缘人，嗯，你只是模仿得很像啊，嗯，你绝对不会是一个真正表里一致，而且我们有文化的特质，我们的特质，我觉得那个部分是一个非常优秀的，嗯，而且根本人家没有办法替代，对，嗯，说的这样，说到这儿我就要请问你，当你到美国去打拼的时候，去开创的时候，哎，一定遇到很多困难，你怎么样把你的这个领域打造的这么完美啊？我们不要讲那个小王国，这样子讲就有点俗气啊。就是你的小天堂啊，哎，能打造的这么好，我不是一个简单的事情。我觉得一定中间有很多很多的困难。啊，应该说是啊。嗯。就多少作文就多少事了。啊，对啊，看你的手也知道啊。对，我的手指上。对。对，
到处是种种的，对对对对，当然这种肉体上的这个伤痕呐、啊嗯，啊，那个是对我来讲是不在乎的，是，可是有些事情事实上是蛮伤人的，那一定的，经过了很多被，一定是伤痕太多的事情，一定是，不过呢，嗯，就像我们刚才谈一些事，有一些不是说尽善尽美的，但是我都说过程，我们都是可以，那是过程，过程。而且那是一个一个课题的环境、嗯、真正我们掌握的就是我们自己，是，但是这要有很大的毅力啊。哎，我刚才你在讲话中我看到你是段长，我两个段长，对啊，这是那段长的人啊是非常有毅力的我非常有毅力，对，而且吃苦耐劳，但是我并不是那么苦的那种毅力、嗯、对，我是笑笑的熬过去是因为我们啊为什么能够熬过很多的艰苦，是因为我们有梦想。我们在就像我们讲登山好了，你在登山中间一定也遇到很多的困难呢、啊，对不对？很多难，但是一一克服，最后一定会达到一个非常美的境界。我如果说是举几个例子啊，在我事业稍微略有成就的时候，有人就开始来 copy 了，哦，啊、也是。就是就那些对象就不用讲了是啊，那些都也算是我生命贵人了、啊、是，如果没有他们那的挑战啊、嗯、而且逼到我没路可走你买了房子孩子要生了、嗯、你所有东西都被 copy， 还说我们才是他才是 copy 他的，对、啊、对，还我们是进口商，我们是什么，我从一个被尊敬的人到所有的那些门都关了、嗯哎、我无路可走啊、嗯、钱也没有了。我妈妈后来知道我在从报章杂志知道我的这个故事啊，她都哭了，舍不得、啊、家里又不是没钱，对啊，舍不得你啊、嗯、我说我并不觉得苦啊、嗯、我说比起的苦，比起爸爸妈妈这些你们经过的，我算什么、嗯啊嗯、我后来才领悟一点了，我只有做不可替代的自己了，啊！你怎么那么了不起？这好伟大！这个对，然后我就后来就爬上，我还改名换姓的啊，是，因为我的名字也变成污名了嘛。嗯，从我太太去申请秀，我就觉得说我只有往上求名，我回来再往下求利。嗯嗯嗯。后来我们很快的，我真的很努力，我还女儿出生那一天，我说这是我的啊。脱胎换骨日，已经连钱没有钱让人家去帮我们拍照拍作品、啊、是是，但是我只有一个目标，我要进入国家艺廊 Smithsonian， 就是史密斯松尼博物馆，是是、啊、那个都等于是最高等级了、嗯嗯嗯、我们去申请秀，我在大雪中拍照，然后就这样子，然后孩子快要出生，我太太已经，我都没有人送她去医院，她叫我，她会，她有可以的叫我去把事情完成，回来的时候已经破水了，但是这个事情，然后送她去医院顺利产下孩子，然后之后我再写回忆录，她讲一句话，我觉得两股暖流，嗯，看到风雪中在拍照。因为没有灯光、啊、就算你有雪地拍、啊、那是最好的光源了、嗯、他说我知道我们会成功，嗯，啊，那个暖流就是羊水破了，他说我们孩子快出生，是，哎呀不容易啊，你所以人家我们平常听到一句话说吃得苦中苦才方为人上人，这也得有时候讲的就好像念经一样的啊，可是你想想啊，真的是啊，你所吃的苦日后是你的一个甜美的回忆。哎，我们平常有一句话说的啊，说吃得苦中苦方为人上人，我觉得您吃的苦还真是不少啊。啊，还好啦，因为不为爱不解苦啊。对对对对对、啊、这个没有选择就是最好的选择。嗯，你只有往你要走的那个方向，这是我一直的一种生命态度啊。也是上天给你的使命。使愿太远，不敢这样讲、啊。但是呢，我给自己一个许诺吧。嗯、是你今天我们的谈聊天哦，我觉得我的收获是非常的多。有时候我们呢，像我在画画上面，有时候啊、有时候会觉得啊、三心两意的啊、哦。可是看到你这样，我觉得真的是一定要
为了一个目标，真的要义无反顾，嗯，啊，才能够啊。我们认识蔡大师，我只知道你啊，在美国有很大的一个庄园哈，里面种了很多的植物，而且你也打造了你的梦想的一个天地，这样讲啊，嗯，啊，那在那边也有你的工作室嘛，哈，有，对，那在台湾也有嘛。台湾是一个很小的一个就是你在度假也不休息就对了啦。要做一些事，事实上就是说是是是那个环境除了一些东西的维修以外，最主要就是说我常演讲到学校，到很多专业人士，那我也创造一个机会，跟大家可以共同成长的环境，对对对对对，分享的是。所以哪天我们到您工作室来，啊，来参观一下。看看不过看着你会傻了，因为我用的工具啊都是最简单的，但是脑袋是最丰富，又这样子。其实哈，真的像我们有时候拍照，看到一个拿了一个很简单相机，可是他照得特别好，拿的哦不得了啊，那又是长镜头又望远镜，结果照出来不怎么样的人很多啊。啊，那我们讲，我们等一下跟您再多谈一下您那个在美国那个家，好不好？好，好，好，好。